虽然台南推出消防公车这项伫偏向上大心的福利政策有真悬的变革，不过议员陈振东以北部等这个县市推出用敬老卡，或者是爱心卡点数来坐客车，佮有补助优惠方案，嘛希望市府进一步评估可行性，来造福市区的老大人。我们有5天性的处劳工局在做，我们5天性的小黄公车是交通局在做。但是在这样的一个状况之下，其他的县市都有的时候，我们也可以去思考一下，台南市是不是也有这样的一个机会，来去推动所谓的爱心计程车的补助，来跟这个台南市民来去做分享这样的一个补助的计划。这个当然是可以考量了，但是您刚刚提到哈，有没有会跟人家比较？那你等到有了以后，说多或少会跟人家比较。等到你增加了以后，然后人家就想说去比照说小的，所以说这个可能比不完，我知道。我会跟您就是说再来讨论一下怎么样做，像小黄公车，它反而比这个更好。是，就是说它只要花8块钱还是几块钱公车的。但是你要想到的是说，小黄公车它不针对我们市区，市区的话反而是用子时式的一个方式，就是9人座的公车来去做取代嘛。不，9人座的公车是填进去那个离峰时段，是巅峰时段还是大而且它针对的补助的计划案是没有针对市区的部分，所以这边才提供给市长这边来去做，是不是让长者更有这个福利的服务的一个部分哦。另外，相信市民对着星光3月宣布进驻南山广场，也是原当第18回，希望再做小北啊欢迎，拢抱着高度期待。所以，议员陈振东伫总理巡嘛询问建发局长目前上新的进度。对此，局长林永川表示，预计明年第1季就要开幕，并且引进日本知名企业的产品等亮点进驻。台南新闻，阮是林英庚采访报道。